兄弟，壮汉，敌人妙动纵路不服。我天生甲人类不敢来看轻我，你欺我太深，待化原形。相逢不易，妙马金光，大彩虹。用情心冷酷到会上街拿彩虹，爱讲拿彩虹对国人只是一拜，就算是三拜九叩头拜。过去啊，假皇帝，假皇帝拿彩虹，为何性命我就给大王，你欺我太深，待化原形。万三位是干杯各部主兄弟，但以下有一个古老的传说，渡过江山，好一个世外桃源呐！世外桃源，蓬莱仙岛，神仙居住的所在啊！那彩虹是有皇帝名，并无皇帝名啊！我们要叫变高幅度，高幅度！有兄如出决定，千年之计，完全做结果。哎呦，对我费那！该当请你改好一个名，遐尔简单好做诶，倒不如嘛，你就叫这个臭小子大王啊，为何如此唉声叹气呢？论起三王爷，你贤是爱贤主，同意三王爷。多谢殿下，刘哥。没有以全场的蓝彩能够再次再把它诠释出来，我觉得值得收藏，然后自己终于有一个经典的蓝彩。